你的玩具去哪里了？空宝嘞？不是1/3也是。哎，一半嘛。1/3啊，不是一半啊。我3/3弄的呀，我喊了一会儿，不是这么喊3会儿嘛？这前面一天喊上来去，这现在行啊？对啊。什么事吧？俺那家看不上你这里边去。对，一天喝2会儿还剩下一点儿，是不是啊，红妈？前面你还都喝上啊？嗯。眼里红我喝了一会儿了。哎呀，你也咳嗽，宝宝也咳嗽。呀，这味味的嘛孩子？呀，这么乖乖啊！看到谁了？哎，怎么这么乖乖呢？你说我一直不就好乖乖吗？这我才不吵不闹嘞，我自己玩的很好。哎，可乖乖了，孩子可乖乖了。拿你的玩具啊，走吧。不走吗？不出去吗？哎呀，那玩具让盖着出去了。在哪呢？在车底下了。哎呦。